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佳瑶。秋天到了，近来反复无常的天气让很多小朋友都在咳嗽。那么今天我要教大家做一款花椒冰糖蒸梨，止咳润肺，味道还非常的香甜可口呢。首先将梨洗净去皮。梨的话呢，我们可以选用鸭梨或者是雪梨。它的肉质粗一点的话呢，就比较适合蒸或者是炖。去皮以后呢，在上面1/3的位置切上一刀，然后准备一个这样的挖球器或者是小勺，将中心的核这里给它掏空。好，现在这样呢，就把里面的核呢都掏干净了，然后将梨放入碗中，放入3颗冰糖，再撒上10颗花椒，把盖子盖起来，最后放入蒸锅，盖上盖儿，开大火，先将水烧开。水烧开上气了以后呢，将火调整到中小火，蒸30分钟。蒸了半个小时以后呢，关火来看一下。先将梨子拿出来，现在我们可以看到碗里面呢，它已经有半碗水了。而我们蒸梨的时候呢，我们并没有放这个水，它这个水呢，全部就是蒸汽蒸到这个梨子里面的。我们把盖子揭开看一下。盖子里面呢，它也是有满满的水哈，这个水呢喝了还是非常润肺的。现在呢，我们把花椒给它剪出来，花椒都剪完了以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梨子盖呢再给它盖回去，像这个样子呢就可以上桌了。现在来尝一下这个味道。这个梨子盖呢，它是可以吃的，非常的软糯。再来喝一口这个汤，很清甜，有一股淡淡的花椒香味，但是是可以接受的。那么这样一款好吃又润肺的花椒冰糖蒸梨，你学会了吗？记得关注、点赞、转发哟。